心头。I pop from the music， 聆听幸福演奏的乐章，心中堆积所有烦恼，就这步花开了，决定将期望给了你一颗糖，慢慢将它融化，就像在施展渴望幸福降临的魔法。Everybody get everybody song， 哒哒哒哒，女生总是这样，想象变化无常，总是你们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浪漫的地方，找着甜蜜出口的方向，感受阳光，感受阳光。我觉得其实我们都会跳，因为之前我在舞蹈房练习的时候，我就一个人在那里跳着跳，突然就来了3个人、5个人、10个人。哦，我们有一次跳夜蝶，有4对。天哪！对，我们跳个夜蝶，后面跟着有3对，好可怕！是谁？都是邪教，他们是按身高来分的。什么是高跟矮的，还是大差不多的？就是高跟矮，但是不能差太多，不然的话就是什么？这是什么声音？这是什么？请注意，第一轮小电视直播还有10秒钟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梆梆梆梆梆梆梆。然后呢？梆梆。然后呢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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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是到嘿我的 time 了吗？好紧张，其实我心。颗心扑通扑通的狂跳，我过来了，烦恼烦恼烦恼全丢掉。哎，为什么会故意破音？我心好虚啊！不要虚，不要虚。我们不是说还有10秒钟吗？是不是？我就当它还有10分钟吧。票数最低的会有惩罚。嗯，中途哎，对，我们这个也会有吗？这个也会有上次吗？我吃对了。会有。哎呀妈呀！上次是我被惩罚了，好像只有我被惩罚了，就是后面就没有被惩罚，只有第1轮就我被惩罚了。然后你干什么呢？吃那个柠檬麝香饼。啊，好吃！我吃啊，我爱吃柠檬，对，超爱吃柠檬。那我们现在来想一下，就是待会儿如果有人要接受惩罚，我们干什么？接受惩罚。对，如果万一我们有谁是最后一个，然后我们可以再让。如果谁做那个东西，如果谁还能接受的话，就让谁吃。不，我说的是，就是我们如果是最后1名的话，我们可以让其他组的啊，对哦，对接受惩可以罚呀。可以让他们也接受惩罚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有想过让谁吗？都是前辈，不太好了。是吧？有点没关系，不太好意思。就无没关系。怨无仇的多不好呀。哦，主要是他们会爆出我们。我觉得我们下次应该改个赛制，就是悄悄的来通知某一个，然后再让我们来应援。怎么又被我们可爱炸了？电视机没啦。电视机请注意可爱炸了。请注意，第一轮目前排名第一的是宋欣冉。请注意，排名最后一位的是魔法森林李昭，天哪，请接受惩罚。心好痛。桃子，你不要慌，不要难过。不要慌，实在不行我们还可以帮你吃。天黑黑，黑夜给了你黑色的眼睛，你只能用它来适应黑暗。从此刻起，你所在的房间将熄灯5分钟。不，我要看。你要我们要熄灯5分钟了，怎么办？哦，改了是吗？是什么呀？所以我要带这个鬼畜的东西带这个5分钟东西是什么吗呀？天哪喽，这是我人生中的一个污点。但是我好害怕。这个要戴上鼻子上去。戴鼻子上我的。帮你戴，我也要戴吗好可爱啊！刚刚我还叫你不要慌，现在我有点慌，我有点慌。
真的，你们答应我，然后不要给你们这是我接受的惩罚，这个是给其他组的吗？请注意，你已抽取惩罚卡我，知道了。你已抽取攻击卡，请选择攻击目标。攻击目标，我们随便选个数字吧。 7号房吧。 7号，对，今天就是觉得6-7号吧7挺好的，那就7吧。 7。随便挑一个，反正我没有无冤无仇的。我刚刚好像听到了咔嚓的一声， 7是谁呀是？谁在拍我们的黑历史？ 7是谁呀？ 7号房间，徐涵，你将接受到来自李昭的惩罚天黑黑，请执行。我好像看了你们不要说出来好吗？看到队友哎，怎么怎办？么办？现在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他看不到了。来再给你们跳一个我们是充满歉意的。给了你一颗糖，慢慢长大一定要带着这个跳花。吗？真的好可爱。这阵它会子掉哎它会对不起，掉我的鼻子掉了，你们没看见。呼吸不畅了，我现在。嗯它加肉，没有，你可以把它。那我们现在就交接吧，现在时间也差不多是给。现在几点啊？你这样弹吉他应该还蛮带感。为什么我要这样弹吉他？我不开心。有鼻音，你知道吗？还有。嘤，性感低沉的鼻音。对，杨哥哥就是这么帅，一直都是帅的。对，你们忘记今天这个鼻子好吗？答应我，乖。不，我不能忘。好奇怪。哈哈。小仓鼠。所以这个应该挂在哪里？小仓鼠。来，给你。你们不理我，真的是好过分。我没有听到，我错了。这什么啦？好猥琐。那，我现在是接受最后一名的惩罚，然后就是为了我们接下来不要再接受惩罚了，大家一定要支持小仓鼠。对，其实是大家在线人数决定的，所以喊你的小伙伴们来看。都来看。对，我一定会好好唱歌给你们听的，虽然。哎，那我这们现是什么鬼？在这个房间呢就是魔法森林，然后房间号是62140。对。好，那小仓鼠现在已经装备完毕了。你知道，其实我最满意的我的一个五官就是鼻子，然后今天我没有了这个优势，而且但是我有了浓重性感沙哑的鼻音，感觉像感冒了。感觉像，并不是，这叫磁性，你知道吗？然后今天呢，首先给大家唱一首我们俩小情歌，然后因为某些原因，就是我可能离那个麦比较远，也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听得清楚。这玩意儿过多久了？我能摘了吗？嗯哼。话说过多久了？我真的好想把它摘掉，因为我这个鼻音真的太5分钟就好了。太棒了。 5分钟可以加了吧？里面有没有小情歌？对啊，小情歌。给我个针也行。针在哪？这是一首简单的小情歌，唱着人们心肠的曲折。我想我很快乐，能有你的温热。翻个眼，脚边的空气软了。这是一首简单的小情歌，唱着我们心头的白鸽。我想我很适合当一个歌颂者，青春在风中飘着。你知道，就算大雨让这座城市跌倒，我会给你怀抱。受不了看见你背影来到，写下我不要入眠的爱的离骚。就算整个世界被寂寞绑
笑我，是做好今生就做的承诺。啊，虽然这首歌呢，儿子宝宝，我第一次尝试用这么特别的方式唱，然后我觉得还不错，除了这个名字之外。分钟是17了吗？不用结束了吗？结束了吗？请注意，第2轮直播现在开始。哦，现在才开始。啊，不是我们早就开始了耶。对啊，是，那我们可以把它摘掉。哎，不要管这些 bug 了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摘掉了，这个才是最它完全无损我英俊的美貌，对吧？？那给你再加一个，在这儿。干嘛要欺负人？不要啊！你们怎么欺负人？啊！是什么东西？啊，我的东西掉了。啊，然后英俊的我呢？加了吧？好的，因为你们知道我最喜欢的民谣歌手之一就是陈粒，然后呢，我知道也有很多粉丝也会很喜欢他。严格来讲，其实我觉得他唱歌是很有态度的一个歌手。然后当时也是我的一段回忆吧。我刚开始学吉他的时候，别人的入门曲一般都是像《童年》啊，然后还有什么《送别》之类的。然后我的入门曲就是他的《奇妙能力歌》。现在就把这首充满着我的回忆的歌曲送给你们。我看过沙漠下暴雨，看过大海亲吻鲨鱼，看过黄昏追逐黎明，没看过你。我知道没